跑去哪里了？我看到你了，我要去抓你了。跑去哪里呀？难道在这里吗？怎么在里面有一个人在里面睡觉？他们跑去哪里了？我抓到一个屁股了，胡宝贝，怎么在里面睡觉？宝贝，我给你打便，你要大便啊？要擦屁股啊？大屁屁，给你打屁屁，打谁的屁屁？你的屁屁。我抓到你了，很痛耶，很痛耶，这样子，你打太大力了，怎么有一个人飞下来了？那是超人吗？凯凯跑去哪里呀？他在里面做什么？他在里面吃飞机哦。怎么这里面住这么多人啊？太挤了吧？因为我们在巡逻啊。在巡逻。在巡逻什么？对，我们在巡逻。他在凯凯在吃飞机啊。很好吃吗？我在吃巧克力饼干。你在吃绿色的飞机对不对？